注意台钓，未得中分。咱继续看473页，后壁第四章才开始。那么这个所在呢，就是要来跟咱讨论这个宿作因论，这类外道因的思想，有啥物款的错误？那么下面者呢，就要先甲咱讲因的思想到底是安怎？那么伊讲呢，凡诸世间所有事夫，菩提伽罗所修者，为现所受苦。即、这个头前即段，头前第一句，即句呢是外道因所讲的。那么下面第二句者呢是弥勒菩萨，替因的注解，那么外道安怎讲呢？伊讲凡诸世间，凡是呢伫世间内面，那么所有的事夫，即、这个事夫呢，就是指人，人叫做事夫，搁再来呢，菩提伽罗就是众生，只要伫世间的众生，世间的人，那么因所受的，所受的苦，所受的乐也好。那么安尼，所修安尼就对。那么即句话是外道因所讲的话。那么下面弥勒菩萨就甲注解啊。因所修是修啥物货呢？伊讲为现所受苦，就是指现在所受的一切的苦。那么呢，第二句该由宿作为因者，为由宿恶为因。搁再来呢，外道伊搁讲，伊讲该由宿作为因，所受的苦，拢总是由过去所做的即、这个，业作为因。那么呢，现在毋则有遮所受的苦，那么弥勒菩萨安怎解说呢？伊讲为由宿恶为因，当然过去世所做的。那么是做啥物货？一定是做恶嘛。因为既然是受苦，就是由恶为因。所以呢，过去世所作的恶作为因。那么第三句呢，由勤精进土故业果者，唯有现法及诸行，及诸苦行。这个外道呢，伊佫讲。伊讲，如果若现在，现在呢，真精进、真努力，创啥物货呢？来讨即个故业，即、这个故业啥物货呢？因为现在所受的苦，是由过去世所做的恶业作为因嘛，所以要讨即个故业，就是将即个过去的恶业，甲讨掉。那么过去的恶业安怎吐掉呢？当然就是想办法，想办法甲消毒，迄叫做吐旧业。那么是啥物办法呢？伊讲唯有现法及诸苦行，就是现在世咱自己呢，行种种的苦行，食种种的苦，食种种的苦。那么根据即个食的苦，就是来吐即个果业，就是做种种，互家己非常苦恼的代志，来折磨家己，迄叫做及诸苦行。那么搁再来呢，现在善业由不作因之所害果者，为诸不善业。那么过去的恶业。过去的旧的业，旧的业就是指过去嘛。过去所做的业呢，就是用及诸苦行来甲消灭。那么现在的善业要安怎消灭呢？就是由不作因来甲害掉，来甲害除。即、这个不作因，就是无去甲造作，即、这个因。
咱莫去甲造作，叫做不作因。那么咱若造作落去呢，就产生一个善业嘛。哦，等于讲现在世哦，因为过去世的恶业，咱无法度甲片面哦，已经做落啊。啊，做落呢，就是靠业主苦行来消毒。那么现在的善业呢，就是由莫去甲造作。当咱无甲造作的时阵，现在的善业就无产生。哦，那么无产生，当然就是个害毒啊！啊、哦，所以呢，伊讲为诸不善业。哦，那现在的善业是指什么业？就是这种种不善的业，咱莫去个造作。哦，啊，搁再来呢，吼、哦，如是以后不复有劳者，为一向是善成果，说后无劳。啊、哦，这个伫最后不复有劳。哦，就是一直到最后呢，都无搁再有有劳的代志啊，不复有劳。这个劳呢，当然就是烦恼嘛。哦，暂暂叫做劳啊、哦。那么这个外道的思想就是讲，现在是受苦行来灭除过去的旧业。那么现在的善业呢，就是莫去甲造作，就灭除啊。到最后呢，所有的业拢无啊。那么所有的业拢无呢，就走向对，走向无劳。啊、哦，迄就是不复有劳的意思啊、哦。那么什么意思呢？伊讲为一向是善成果，说后无劳。因为到最后拢总是善的嘛。啊、哦，因为过去的恶业，就是靠折磨家己来消毒。现在新的恶业就是靠不作来加消毒，所以到最后呢，吼、哦、整个的生命拢总无恶业，唯独是善的，啊、哦，唯独拢总善。那么这个外道呢，就认为讲这种的善就叫做无劳，啊、哦，就讲、是、最后拢走向无劳的境界，啊、哦，由无劳故业真假，啊、哦，唯诸恶业。那么就是因为无劳的关系、哦，所以呢，予咱的一切的业拢总消尽。那么这个业是指什么业呢？伊讲为诸恶业，哈、哦，这弥勒菩萨伊替咱呢，哈、哦，解说这个外道的意思，哈、哦，就是讲外道迄个无劳故业尽，迄、那个业是指恶业，哈、哦，因为恶业拢总消尽了嘛，过去的恶。现在的恶拢总消尽啊，吼、哦，就无，就叫做业尽吼，由业尽故苦尽者，吼、哦，为宿因所作及现法方便所招苦恼，吼、哦，搁再来，因为业尽的关系，就苦尽，这个业尽呢，就是讲旧的恶业嘛尽，现在的恶业无做作。就叫做业尽嘛。那么因为无业的关系，就无苦恼，叫做苦尽。哦，那么迄个苦是指啥物苦呢？哦，弥勒菩萨替咱解说，伊讲呢，就是指宿作，哈、哦，宿因所作的苦恼。啊，佮有呢，现法方便所招感的苦恼。这个宿因所作呢，就是过去业嘛。那么现在。哦，现法方便呢，就是指现在咱有种种的作为所招感到的苦恼，就拢总完全哈灭尽去。哈、哦，那么呢，哈、哦、由苦尽故得尽苦边者，哈、哦、为尽无哈一生常续苦尽。啊、哦，这个外道呢，伊就讲，哈、哦，伊讲呢，如果那苦尽的话，咱就会当。进入这个苦边，这个苦边的意思呢，就是讲苦走到边界，哦，到这位置，哦，搁再过呢，就无苦啊，哦，迄个叫做苦边。当然啦，咱无数劫一直生死轮回，这个苦边，当时要达到这个苦边，唔知，只要烦恼伫的话，哦，苦边永远行袂到。啊、哦，当咱甲烦恼灭除呢，啊、哦，咱就会当行到苦边，啊、哦，因为呢苦受到这位置，
搁再来呢就无苦。哦，那么这个外道呢，伊讲啥物叫做苦边呢？就是苦尽叫做苦边。哦，苦那消尽就叫做苦边。那么要安那甲苦消尽呢？就是将旧业、新业灭除就好。哦，那么这个弥勒菩萨就替咱解说吼，伊讲证得这个苦边呢，就是讲进入这个一生常续苦尽。这个一生常续苦尽，哦，一生常续的苦到这结束，哦，现在世就对，哦，现在世叫做现生，那么将来世呢叫做一生嘛。当然咱若有烦恼，一生呢就要常续，一生若常续呢就搁继续受苦。啊，现在呢我倒想讲，我若是得到苦边的话，就无搁再受一生常续啊，那么就等于是苦尽，哦。所以整个哦，以上这段呢，就是外道伊的看法，就是安尼，哦。那么呢，下面就有咱哦，这本论的作者哦，就是弥勒菩萨，伊对外道的解说哦，等于讲第一句哦，是外道的观念，那么下面遐呢，就是菩萨伊对外道的解说吼，哦。那么下面呢，吼，哦，为无下外道作如是偈，这种思想，吼，哦，是按对来的，吼，哦，是虾米款的人有这种的思想呢？伊讲，就是指无下外道，啊，哦，无下外道叫做。哦，伊有做即种诶执着，啊，哦，伊有即种诶啊思想，啊，哦，那么即个无下外道，啊，哦，无下外道呢，伫佛经内面，啊，哦，嘛定定有出现即个名词，啊，哦，那么另外一个名词呢，就是即，那个啊受苦行诶外道，啊，哦。啊，是讲呢，劳形外道，因为拢无穿衫，啊，无穿衫的关系叫做无系，啊，或者是呢，这个外道的思想呢，就是由伊一己的生命体当中，一直拢在受苦行，那么伊就是希望讲，用这种的苦行来远离三界的下巴，得到解脱，所以叫做无系外道。总共一句呢，就是这种的外道，伊有这种的思想啊，哦。那么咱看这个注解哈，凡诸世间所有诸佛菩提伽罗所修定者，此中得色经文所述比偈。那么这段呢，就是要来甲咱一句一句解说经文当中。哦，捌甲咱讲过外道伊个执着，啊，伫即个经中呢，啊，有甲咱提起，啊，每一种外道伊错误个思想。那么伫咧讲到即个苦行外道个时阵呢，经嘛有将伊个思想讲出来，即叫做啊，伫经文当中，啊，有甲咱啊讲出伊所有个错误个执着，啊。那么这个外道伊到底安怎讲呢？吼，伫经文当中，伊就是安尼讲哈：彼闻，凡诸世间所有诸佛菩提伽罗所修，皆由宿作为因。啊，哦，其实这段文呢，伫头前的原文拢有讲到。啊，哦，原文都有这种的讲法。啊，哦，原文有。啊，哦，那么原文伊安尼讲的是。准啊，经文有安尼讲出来，弥勒菩萨甲引出来一句一句替咱解说啊，所以呢，其实这段原文伫拄则都有讲到哈。那么由勤精进透过业果，现在成业由不作因之所害果，如是以后不复有劳啊。那么有劳尽啊，有无劳果业尽，有业尽果苦尽。有苦真果，得证苦边，哦，那么到这，哦，得证苦边嘛，哈，哦，最后到这段为止，啊，哦，那么此是经中所述比偈，
啊，就是讲这段文的内容是伫经中释迦牟尼佛伊为咱讲出外道，啊，伊迄种错误的执着是啥物款的啊思想？啊，那么今别得色如闻欲滴。啊，现在呢，啊，就是弥勒菩萨将这段经文伊所讲的这错误的执着。啊，那么呢，伊提出来一句一句来解说，啊，安尼啊，所以呢，伊讲如闻欲滴，啊，亲像文所讲的，咱真容易就会当了解，安尼。那么下面呢，啊，特别继续含咱探讨，啊，伊讲闻何因缘故，彼诸外道起如是见，立如是论，啊，就提出这个问题，在什么款的因缘之下？这种的外道，伊有生起这种的见解，啊来成立这种的理论，啊，伊讲答有教及理故，啊，同款，啊，根据伊过去书中的研究，啊，佮有呢伊所观察的道理，啊，那么教如前说，啊，教呢就亲像头前所讲的，就是由伊过去的书中辗转传来，教导伊有这种的看法。那么呢，伊承受这种的看法，吼、哦，安尼也有这种错误的观念。立者为如有意，为成心思，为成观察，讲说如前。这个立呢，什么款的立呢？吼、哦，伊讲就亲像有一个人，吼、哦，是这个外道。那么这个外道呢，伊的个性真爱思考，真爱观察。就亲像头前所讲的同款，吼，伊有这种的个性，吼。那么伊安怎看呢？吼，伊讲由见现法，似乎作用不决定故。吼，伊就是看到这件代志，什么代志呢？伊讲现法的似乎，那么伊所有种种的作用是无决定的。这什么意思呢？吼，现法的似乎就是。现在的人，吼、哦，伊可能讲看到某一个人，吼、哦，当然迄个人伊现在看到的嘛，吼、哦，叫做现法的似乎。那么伊有种，吼、哦，伊有种种的作用，吼、哦，迄叫做作用。那么伊种种的作用呢，所得到的结果呢，煞不决定，吼、哦，就是无决定，吼、哦，安尼。那么伊所看的代志就是安尼，吼，看到伊有种种的执着，那么迄个执着所得到的结果呢是无决定的，啊，那么所以者何？啊，这句话是啥物意思呢？哈，为什么安尼讲呢？啊，所以者何？伊讲，毕竟世间随其正方便，而教伊苦；随其邪方便，而地污辱。那么，伊讲看到世间的人，哦，比如讲这个人，伊虽然具足一个正方便，哦，一个正方便，但过呢，到最后煞招感到苦。这个正方便正，就是合法的，哦，合法合道理叫做正。那么方便呢，就是方法，咱要爱有一个结果。哦，咱做种种的代志，目的呢，就是要爱得到一个结果。哦，所以当这个代志咧做作的期间，就叫做方便，啊，叫做方法。好，哦，那么看到结果了后呢，迄、那个结果叫做成果嘛。啊，哦，所以迄、那个人，伊虽然用一个合法的方法，哦，用一个合理的方法来做作一件代志。那毋过呢，煞招感到苦，啊，最后得到的结果是苦恼的，啊，搁再来呢，啊，某一个人，伊虽然呢是用邪方便，啊，比如讲邪，就是无合法、无合道理，叫做邪，啊，那么伊用这个非法的方便，啊，结果呢，到尾啊。煞互伊达到种种的快乐，哦，互伊得到种种的快乐，哦，好比讲，这个人已经善良，哦，安尼，那么呢，伊拢用一个正当的手段咧做工课，
吼，也是讲正当的手段咧趁钱，啊，毋过最后呢，吼，交易苦，就是无趁着钱，吼，啊，过来呢，吼，佫拢，吼，伊投资的遮个财产的拢总了去，啊，到最后呢，吼，变做真贫穷，吼，真苦恼。啊，搁再来呢吼，无得讲讲，伊看一个人，然后迄个人呢，伊咧共抢劫，吼，也是讲呢，伊咧共偷窃物件，靠这个，吼，靠这个呢，煞，吼，得到真济富乐，吼，安尼，吼，用种种欺骗，吼，也是呢，做种种的这个非法的代志，吼，比如讲走私，吼，也是咧卖毒，吼，安尼，种种的邪方便。啊，毋过呢，伊煞趁大钱，啊，生活呢真富裕，吼、哦，真快乐，吼、哦，所以伊就是看到即件代志。那么看到即件代志了后呢，吼、哦，譬如是书，吼、哦，伊就是安尼甲想，吼、哦，想，吼、哦，甲思考即件代志。伊讲，若有宪法束缚作用为必因者，必应颠倒。如果讲现在的人所受的苦、所受的快乐，就是凭伊自己现在种种的造作作为因。啊，比如讲伊现在，啊，食一个正当的头路，啊，啊是呢去共抢劫，安尼，啊，这就是伊现在的束缚作用。如果若凭这个作为因，互伊交感到苦、交感到乐的话，那么呢，吼，必应颠倒。这个世界应该是一个乱的世界，颠倒的世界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，吼，人讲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。不过呢，算不是安尼。啊，如果那是以现在的因，啊，来决定的话呢，像迄个人，伊行善，算得到恶报，咧受苦；啊，迄个人咧作恶，算得到善报，啊，咧受乐。哦、如果是以现在所做的一切来作为因，决定现在所受的一切果的话，那么这个世界应该是一个颠倒杂乱的世界、哦、因为善无得到善报，恶嘛无得到恶报、哦、那么由彼所见非颠倒故，是故、哦、彼该以续作为因。啊，毋过呢，吼、哦，由彼所见非颠倒故，迄、那个外道伊阁思考，我明明看到的就是安尼啊，我看到的即件代志，并无看毋到去啊，啊、哦，所见非颠倒故、哦，我明明看到即个人伊行善，结果呢，无得到快乐的果报，啊、哦，去得到苦恼，啊，即个人呢做种种的非法的代志，啊，毋过呢，煞愈来愈好个。啊，愈来愈快乐。啊，我这件代志并无看唔到啊。那么要安怎来解说这当中的道理呢？啊，总共一句，就是过去的因，啊，过去所作的因来决定的。现在造作是无决定的。如果现在若造作是有决定的话，善因爱得到善报，恶因爱得到恶报。不过我看到明明就唔是安尼嘛。啊，如果若真正是以现在的作用作为因，这个世界就无公平啊！哦，像迄个人，哦，遐尼善良，结果呢，拢去用欺负；啊，迄个人咧行恶，啊，愈来呢，哦，愈快乐，哦，就无公平啊嘛！所以呢，伊就甲将一切的理由，甲，哦，归纳伫过去所作的因，哦，现在所受的苦。现在所受的快乐，拢总是由过去，哈、哦，的造作来决定。啊、哦，现在的造作是无作用的。啊、哦，现在的造作是无作用。你现在做善良的事业，哈、哦，结果呢，交感苦。迄、那个善良的事业，跟这个苦是无关系。啊、哦，安尼，迄拢完全过去。啊，这个人讲抢劫得到的快乐，嘛是跟抢劫无关系。伊得到的快乐呢，是完全由过去世所做的业予伊的，啊、哦，所以讲伊呢，完就有这种的啊、哦、思想啊、哦、产生啊、哦，由此理故，必起如是见，或啊、哦、立如是论啊、哦，
就是根据这种的道理，和这个外道伊产生这种的见解，成立这种的理论。哦，那么咱看这个注解哈。又见宪法似乎作用不决定固定者，哈，毕竟世间自有情类，以宪法中种种作业，或正方便而犯招苦，或邪方便而犯地落，各不决定。啊，就是这个外道呢，伊看到世间遮的众生，那么伫现生当中呢，有种种的作作，啊。啊，毋过呢，当伊用一个合理的方法咧做作的时阵，煞互伊得到苦。那么伊用一个邪方便来做作的时阵，煞互伊得到快乐。所以迄个果呢不决定，哦，因果无符合，因果无决定，哦，故作是书，彼自所受不有宪法功用因德。为以续作为因，应证道理。所以这个外道呢，伊就有这种的思想啊。迄个人，伊现在所受的一切苦恼也好，快乐也好，并毋是由伊现在的功用作为因来得到，拢总毋是。现在的执着，完全拢无作用。哦，那么伊为虾米会受苦受乐呢？拢总是由过去业作为因。那么那安尼甲看起来，较会有符合道理。哦，所以这个外道呢，伊就是安尼想。哦，那么下面呢，就要来破。哦，要来破这个外道。哦，金应文笔，逆何所用？宪法方便所教之苦，为用俗。作为因，为用宪法方便为因，啊、哦，即摆咧要来破这个外道嘛，哈、哦。那么首先得甲问，你的心是安怎想呢？啊、哦，我即摆问你两，哈、哦，两个问题，你回答我。啊、哦，宪法的方便所招感的苦，啊、哦，宪法方便所招感的苦，这个苦是安怎来？这个苦呢，是由现在咱种种的方便去甲制作出来的苦。那么，请问你这种的苦是由过去业作为因，还是以现在的方便作为因？啊、哦，这段呢，啊、哦，这段的这个文字呢，啊、哦，有一点仔美感，啊、哦，宪法的方便。所招感的苦，啊，是以过去世的业作为因，啊，是以现在世的业作为因，啊，那么呢，啊，直接其实来看，哈、啊，伊讲宪法方便所招之苦嘛，啊，就是讲这个苦是安怎来的？这个苦是咱现在家己去刻来的，啊，家己去刻来的，啊，咱家己去个。哦、因为咱现在有种种的造作，结果呢，较乎咱有得到这种的苦。那么，就要问这个外道，这种的苦是由过去业作为因，还是现在业？哦、那么，这个外道伊就回答吧，哈、哦，就用俗作为因者，哈、哦，逆善所说，由勤精进托故业故，现在成业由不作因之所害故。如是以后不服有劳乃至公算不应得利。卡数讲，这个外道伊回答，伊讲呢，如果哈，伊、哦、讲用俗作作为因，啊、哦，就算是宪法的方便所招感的苦，拢总是俗作的业作为因，安尼。那么外道呢，伊就是安尼回答：如果那是安尼的话，那么即马要甲破哈、哦。你进前所讲的啊、哦，你讲安怎呢？由勤精进托故业故，啊，搁再来呢？现在成业由不作因之所害故，那么然后呢，到最后的不复有劳啊，安奈只是讲说
这个无老果，这个无老果，业真，业真果苦真，这就是咱头前迄段，头前迄段呢，外道的思想遐有讲到。那么整个呢，你所讲的一切，拢总是不应得理，拢总是无理的代志。为什么安尼讲呢？宪法方便所教之苦。如果那是用过去的俗业作为因，因为这个外道伊家己安尼讲嘛，伊讲过去业，过去的恶业，要安怎来加消除呢？就是靠宪法，精进来透过业嘛，那么咱头前有讲过，这个外道伊要安怎吐掉这个？旧的业呢？就是过去业呢？就是靠伊现在行种种的苦行，做种种折磨自己的代志，那么凭这点来吐旧业，来吐这个旧的业，如果若安尼的话，外道讲一切的苦，拢总是过去。的因所交感的，安尼表示讲呢，就算你现在折磨家己，现在折磨家己，让家己受苦，这嘛是宪法方便啊，那么你现在折磨家己，让家己吃种种的苦，这种宪法方便所让家己受的苦呢，如果嘛是用俗作为因的话，这表示啥？表示讲你这个宪法方便完全无作用，完全无作用。那么你自己折磨家己，自己让家己受苦，这道手续要安怎来消除这个旧的业？因为无作用嘛，自己折磨家己，自己折磨家己，安尼。所受的苦，那以这个自己折磨自己，这种所受的苦，应该是现在世嘛。你若卖折磨家己，就无这苦。你家己要折磨家己，这个苦唔才出来。那么这个苦出来了后，你去讲这是俗业作为因，那么这个表示讲，宪法完全拢无作用。宪法若完全无作用，你要安怎来？消毒旧的业呢？所以迄个苦就等于白受的嘛。所以你讲若以俗作为因的话，就唔对啊。那么佫再来，伊改变伊的想法，伊讲若用宪法方便为因者，这个外道呢，伊就改变安尼讲，是用宪法方便作为因，较有迄种的苦产生，那么呢，逆先所说。凡诸世间所有事乎波提伽罗所修，皆由俗作为因，不应得利。那么这个弥勒菩萨就甲讲，那么你进前所讲的，凡诸世间所有事乎波提伽罗所修的苦，拢总是由俗作为因，那么这件代志呢，就不应得利。因为若是以宪法作为因的话，你头前所讲的，拢总是由俗业作为因，那么呢，两个就有冲突啦，安尼，两种的意见就有冲突，所以呢，嘛唔对，所以由这段来甲看呢，由这段来甲看，其实呢，这个外道伊的思想，伊的思想来建立，迄、那个胖呢，伤过大胖去啊！迄、那个错误的点，人一看就看有啊！因为呢，伊最首先讲，世间的众生所受的苦，拢总是由过去业，由过去业作为因，所有的苦，拢总是过去业。搁再来呢，伊搁讲，若要把这个过去业消除的话，就要现法，现在呢，勤精进来吐。这个旧的业，那么伊安那吐，就是用
行苦行的方法来吐旧的业，安尼，现在用种种的造作来折磨家己，那么呢，经过这点就会当吐掉旧的业，所以这当中呢，就有冲突啦，既然一切苦恼拢总是过去因，过去的因来交感的话。那么你现在折磨家己迄种的苦，嘛是过去因嘛？那么凭什么会当把迄个过去的因消除呢？都无遐多，因为一切拢总是过去因所交感的嘛。所以这当中呢，两个都有冲突去。那么如是现法方便苦续作为因果。宪法师父用为因果，皆不应道理。是故此论非如理说。那么这呢，就做一个结论，甲咱结论，伊讲呢，宪法的方便，所受的苦，如果若用过去业作为因的话，讲袂通。用现在的业作为因，嘛讲袂通。所以呢，这个理论并唔是一种正确的道理，并唔是一种合道理的说法。那么咱来看这个注解哈。宪法方便所教之苦定者，此欲比格宪法及诸苦行为难。其实这段呢，简单讲，就是根据迄个外道伊迄种的执着，执着讲宪法来行种种非常苦恼的苦行，用这个理论，用这个问题就对，来问伊家己的问题，就会当呢，破出，点破伊的问题啊，安怎讲呢？伊讲。处主苦行，若用续作为因，应不率言令吐故业，乃至得证苦边。伊讲这个主苦行，家己折磨家己这种的苦，主苦行，如果那是用过去业作为因，家己折磨家己，如果那是过去的业的话，过去的业，作为因，互咱有迄种自己折磨自己的苦。那么安尼讲呢，就袂当吐旧业啊。因为你会折磨家己，互家己受这种苦，嘛是完全由过去业作为因嘛，安尼嘛，过去业所招感的，你不得已你才安尼做。所以呢，要安怎来吐苦业呢？甚至到将来会当得证苦边呢，都完全做袂到。就用宪法方便为因，便不应言现所受苦，该续作因。如果那是用宪法的方便作为因的话，自己折磨自己，是以现在的业作为因。那么呢，就无应该讲。现在所受的一切苦，拢总是过去业作为因。等于讲，这个外道伊自己的思想，伫只前后呢有矛盾去，前后呢就无共，所以，这个较有智慧的人呢，一眼就看出来，看出伊前后，的迄种错误的点伫只，那么五经同说如是因相，现在呢，这个弥勒菩萨伊就自己讲我现在要甲咱讲出如实的因相，一个符合道理、真实的道理的迄种因的相貌因为这个外道呢，伊将因全部归向吼过去业嘛，伊完全讲现在所受的因，就是爱牵拖到过去所做的业。那么现在的业完全拢无作用，所以现在菩萨呢，伊就要甲咱开示，什么会才是一个正确的态度？对这个因的相貌，要有一个正确的
态度、正确的观念，那么到底要安怎？哦，伊讲呢，孝幼自苦，为用俗作为因。哦，伊讲呢，好比讲有的苦，有某一部分的苦，那么迄个苦呢，伊唯独完全用过去业作为因。哦，这种的苦，哦，拢总是由过去业来作为因的，哦，都无现在的部分。那么伊甲咱举例啊，吼，伊讲犹如有一自业经常劣故，生诸恶处，或贫穷家。讲何必有一个众生？那么迄个众生呢，伊自己的业力，哈，那么迄个业呢，经常劣，哦，一定达到非常的强大的地步啊，哦，迄个业呢，一定经常啊。那么迄当阵呢，予伊生诸恶处，生去到三恶道，吼、哦，啊，搁再来吼，或、哦、者是生去到贫穷的家庭，就算来到人道家，得到生命，得到果报，毋过呢，伊嘛生去到贫穷的家庭，吼、哦，那么生到三恶道也好，生到贫穷的家庭也好，最终总是苦，啊，毋过即种的苦呢，是由啥物会作为因呢？就是由过去的宿作为因，完全拢过去业、哦、因为呢，生起到三恶道受苦，迄无现在的，哦，无现在的业，哦，生起到贫穷的家庭，啊，比如讲有个人天生就走起到贫穷的家庭，哦，迄不得已的，哦，由于过去的业，伊家己现在无遐多决定，所以呢，迄是贫，哦，就是完全拢宿作为因，哦。搁再来呢，吼、哦，学佛有苦，十因所生。搁再有某一部分的苦，那么迄种苦呢，伊完全是由十因来生。这个十因呢，就是包括过去的宿业，啊，搁现在的方便，啊、哦，有过去的业，嘛有现在的业，啊、哦，伊甲咱举咧，吼、哦，伊讲为如有一因下属王。不孝六果，而患地苦。伊讲好比有一个人，那么这个人呢，吼、哦，伊因为伊邪术王的关系，啊、哦，邪术王的关系，那么呢，伊不但无得到六果，啊、哦，那么呢，煞颠倒呢，去得到种种的苦恼。这个邪术王。这个蜀王呢，啊，就是皇太国王，叫做蜀王，为国王做代志，啊，皇太国王，啊，还叫做蜀王，啊，啊，不过这个人呢，伊是用邪的方法，啊，就是用无正当的方法来替国王做代志，啊，结果呢，不但无得到快乐，啊，国王无加，啊，无加奖励。不过呢，煞予伊苦恼，甲处罚去，安尼。那么，即个就是有十因，啊，有包括过去的业，啊，佮现在的业，啊。那么，咱来看即个注解就愈清楚，哈、啊。学佛有苦，十因所生定者，为欲速往，因邪方便而招伊苦，同地处苦亦速应作，亦现缘生。伊讲，如果那是为国王做代志，哦，假使讲有一个人，伊替国王做代志，啊，毋过呢，伊做代志的方法呢是用邪方便，哦，用无正当的方法来替国王做代志，结果呢，互伊得到苦恼，安尼。那么咱应该知影，这种的苦恼呢，嘛有包括宿因，嘛有包括现缘。这个宿因呢，就是过去业；那么现缘呢，就是现在的造作、现在的方便，就包括两种啊。何以故啊？为什么包括两种呢？啊，伊讲叫有福者，随邪速往，亦复富乐；若无福者，便患地苦。真简单，啊，伊讲一个若有福报的人，啊。那有一个这个有福报的人，哈、哦，伊虽然
吼、哦，用无正当的手段来替国王做代志。毋过呢，伊嘛会当得到富乐，等于讲伊过去若有栽培福报，那么现在是有这个机会去替国王服务。伊虽然服务了无好，啊，啊，毋过呢，国王嘛会甲奖励，予伊得到富乐。啊，那么当然，伊所得到的富乐呢，就是过去的福德所交感的。啊，如果呢，若无福者，啊，若一个无福报的人，啊，你呢去替国王做代志，啊，做了无好，结果呢，国王看咧看袂过，就甲你处罚，安尼。所以呢，就地苦，就得到苦啊！哦，那么由无福故，地属阴种，哦，其下方便地现人生。那么现在哈、哦，你讲无得到快乐，哈、哦、啊，颠倒得到苦，是安怎呢？是安怎无得到快乐呢？因为无福报嘛。哦，过去是无栽培福业，哦，那么这段，啊、哦。这个角度来讲，就是属因所作的。你过去是无栽培福德，吼、哦，安尼，所以呢，现在未当得到快乐，吼、哦，安尼，吼、哦，未当得到快乐。啊，不过呢，吼、哦，积善方便，就是讲你现在用无正当的手段来替国王服务，迄个就是现法的方便，啊、哦，所以中处二种明杂因生，就是讲。包括这两种加起来所得到的结果，叫做十因所生。等于讲，你现在得到的苦恼，哈、啊，得到的苦恼，哈、啊，为什么有苦恼？因为过去无栽培福。你若有栽培福的话，你虽然方法做了唔对，嘛会当得到富乐。啊，不过因为无栽培福的关系，啊。这个做代志，唔管做了对，唔管做了唔对，拢总是无富乐的。啊，不过呢，佮加上你用无正当的手段，吼、哦、替国王做代志，那么国王无欢喜，甲咱处罚，予咱得到苦。啊、哦，所以呢，这个苦就包括过去的业，吼、哦、啊，包括现在的业。为甚物讲过去的业呢？啊、哦，比如讲咱过去并无做恶业。安尼，过去并无做恶业，毋过呢，过去嘛无栽培善业，所以无迄个福报，通啊享受富乐。哈、哦，那么无享受富乐呢，佮加上现在，如果你若是用正方便的话，啊，比如讲你为国王做代志，啊，你用一个正确的手段做，啊，那么你过去无栽培福业，大家呢，国王无甲你，哈、哦，无甲你奖励尔。哦，无甲你奖励，哦，啊无输这个哦财宝互你尔，哦，同款无富乐，啊，毋过你用一个正确的方便，哦，是袂够讲吼，国王去甲你处罚，哦，啊，毋过现在呢，就是去加上这个社方便的关系，做了呢无满国王的意，所以呢，伊甲咱处罚，啊，变作呢无得到乐就好啊，颠倒呢，佮得到苦恼。所以这种的苦恼呢，就是讲包括过去业佮现在的方便，哦，两者加起来，哦，所交感的，哦。那么呢，哦，如是以往如是，哦，伊讲亲像为国王做代志是安尼，哦，爱讲呢，犹如言说，哦，上古定业，哦，佮包括呢，这个生理人做生理。这个就是哦，言说上古定业啊、哦，这个言说业也好，还是讲上古，上古就是生理人嘛哦。啊，那么言说呢，就是讲客讲话咧做工课哈、哦，啊，搁有属农业哈、哦，就是种田的哈，安、哦、尼，还是有结道业哈、哦，就是做田啦，做耕道，或以他有情作损害事哈，啊，是讲呢。专门伫个别人个众生咧做作损害个代志，吼、哦，损害苦恼别人个人，吼、哦。那么若福，吼、哦，若有福者，获得富乐；若无福者，随色
公用而无过税。如果过去若有福的话，那么呢，就算你现在，现在你是做贼啊，那么呢，嘛会当得到福禄。如果呢，你若是无福的话呢，就算讲你做贼啊，你共偷窃物件，你安怎偷窃，结果呢，到最后若是无得到结果。所以这个甲咱讲，过去若有福，你现在呢做种种的代志，拢总会当得到福禄。就算迄件代志是合法的，是非法的。如果呢你过去若无栽培福业，你现在就算互你做种种的事业，包括合法，包括非法的，那么呢拢总袂当得到果税。所以就由这点来讲。咱现在若无得到快乐的果，得到苦恼的话，这种的情形就包括过去业，佮现在的方便。那么时间关系，咱今仔日研究到这，弥勒尊佛。